身上好暖。大熊意外得到一对双生小奶龙，给他们又当爹又当妈，还为了送他们回家开启了惊心动魄的奇幻冒险之旅。这其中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呢？故事开始，一如既往的大熊又被嘲笑了。这次他和胖虎等人打赌自己一定会找到恐龙化石的。说完他气势汹汹的离开，结果被一块石头绊倒。大熊拿起石头一看，不得了，这块石头竟像极了一颗恐龙蛋。于是兴奋地一路跑回家，将恐龙蛋递到哆啦 A 梦面前，称自己找到了一颗恐龙蛋。结果呀，这大熊又被哆啦 A 梦嘲笑了一顿，恐龙不早就灭绝了吗？这世上哪还有恐龙蛋？不过哆啦 A 梦嘲笑大熊后，还是选择帮他实现愿望，掏出时光包袱将恐龙蛋包裹了起来。大熊就这样激动了一个晚上，但哆啦 A 梦却始终不相信这是一颗恐龙蛋。没想到到了第二天早上，神奇的一幕发生了，这个石头居然真的动了，一只粉粉嫩嫩的小恐龙出生了，而且不止一只，还有一只更加呆萌的青色小奶龙缩在蛋壳里，这居然是双生龙，一粉一青，一动一静。大熊给他们取名，一个叫小咪，一个叫小啾，他们的手臂还长了羽翼，这到底是个什么龙呢？哆啦 A 梦激动地翻阅宇宙大百科，可这一查却什么都没发现。不过不管什么龙，大熊已经决定抚养他们，但哆啦 A 梦却告诉大熊，你不能养，而且条件也不允许。而大熊可不管，关键是他们太萌了，就连哆啦 A 梦都被萌化了。最终他们决定先暂时抚养，等长大一点后再想办法将他们送走。可收养容易，照顾起来就难了，尤其是小啾这种傲娇龙，不管大熊喂他什么，他连看都不看一眼，更别提吃了。而小咪则完全不挑，给他什么就吃什么，同样是龙，小啾怎么就这么挑呢？他突然想到，小啾会不会是吃肉的呢？于是大熊就把一块肉递到他跟前，果然他还真的就吃了。大熊激动地看着小啾一口吞下了肉，然后接着又来一片，结果手指却被小家伙咬了一口，疼得大熊嗷嗷叫。好痛啊！好痛，好痛啊！虽然手是疼的，但他心里却是开心无比，因为小啾终于肯吃饭了。可到了深夜，问题又来了，小啾突然生病，开始呕吐。大熊闻声从睡梦中惊醒，他先是惊慌，接着又飞快地去找人帮忙，因为这可是一条小生命啊。在给小舅喂下药后，大熊依然不放心，连夜守着小舅不敢睡觉，生怕他再出什么状况。直到小舅睡后，他才敢睡下。就这样一连好几天，大熊都没睡一个好觉，结果导致他不是上学迟到，就是上课在睡觉。虽说照顾他们很辛苦，但只要一回家看到他们开心奔向自己的样子，好像一切都值得了。可随后问题又来了，大熊这一亩三分地已经不够两个小家伙造的了，但是又不能带出去让别人发现。好在哆啦 A 梦什么都有，直接搭建了一个微观乐园，然后又缩小灯将大熊和两个小家伙缩小，这样既能不被别人发现，又能够自由快乐的玩耍。就这样，大熊天天陪着这两个小家伙玩，很快他们就长高了一大截，小咪也学会了飞，但是小啾却始终不会飞。相比小咪，小啾则更让他担心，他一出生就很弱小，为此大熊在小啾身上花了不少心思，甚至他还教小啾如何练习起飞，但是一点效果都没有。不过呢，自己拥有恐龙的事还是让他感到蛮自豪的。起初他就和胖虎他们打赌自己一定会找到恐龙化石的，这下他真的做到了。于是邀请静香、胖虎、小夫等人来自己家参观。胖虎和小夫起初并不相信，觉得大熊在吹牛，甚至准备好了花生，等着看大熊用眼睛磕花生的悲惨模样。而当他们看到恐龙的那一刻惊呆了，没想到真的是恐龙。胖虎和小夫只好乖乖认输。看到新朋友，小咪和小啾也兴奋大叫，结果这叫声引来了大熊的妈妈。大熊见状不妙，如果让妈妈发现恐龙的话，那就不得了了。于是大熊让哆啦 A 梦赶紧想办法。情急之下，哆啦 A 梦在屋顶和房里画了一个圈，把小咪和小啾瞬间转移到了屋顶。好险，差点被妈妈发现恐龙的存在，但是在屋顶的恐龙却被其他人发现了。看来这里已经藏不住他们了，是时候要将他们送回去了，送回属于他们的地方。于是哆啦 A 梦就推算时间，发现小咪和小啾应该属于白垩纪，可大熊却舍不得，同时也很担忧，真的送回去了，他们不能适应环境该怎么办？遇到危险该怎么办？毕竟是自己亲手拉扯大的，他们就像自己的孩子一般。没错，他是真的舍不得。虽舍不得，但他们却不属于这个世界。最终大熊决定亲自送他们回去，这冒险自然也少不了静香和胖虎等人。出发白垩纪。
可过程中发生的小碰撞，他们降落后来到了一个原始世界。为了安全着想，哆啦 A 梦分发了探险套装和定位围巾，开启了惊心动魄的冒险之旅。小咪一如既往的活泼，可小啾却害怕的停在原地。大雄便伸出温暖老父亲的手，让他不要害怕。可这里真的有恐龙吗？话刚说完，草丛里突然出现一只庞然大物，一只巨大的剑龙。大伙瞬间被这头巨龙给震慑住了。可剑龙不是生活在比白垩纪还要早上一年的侏罗纪时期吗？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看来这里并不是白垩纪。紧接着异特龙出现了，很快就让他们见识了这原始又凶残的一幕。大伙被吓得赶紧逃跑，结果大雄跑得太着急，不小心绊倒，把饲养恐龙的微观模型掉入了沼泽里。大雄本想伸手去捡，没想到异特龙追了上来。大雄和小啾被吓得赶紧逃跑，冲进了时光穿梭机。这下时光机在开往真正的白垩纪，但似乎有一个人在背后一直盯着他们。没多久，他们来到了白垩纪。为了快点找到小啾和小咪的家，大伙决定用飞的。一路上他们看见了很多美景，还看到了成千上万的恐龙，场面十分壮观，但却没发现和小咪小啾一样的同类。他们的家到底在哪里呢？这时哆啦 A 梦突想到一个办法，用足迹印章印上小啾的脚印，然后放大印章，将印章盖在地上。神奇的一幕发生了，和小啾同样形状的脚印显现了出来。果然小咪和小啾的同类就在这里，只要跟着脚步走就可以找到他们了。不过大伙还是决定休息一个晚上，明天一早再出发寻找。只见哆啦 A 梦掏出来一个超级大型的热气球，众人再次惊呆，这哪是探险呢？这分明是开挂豪华游啊。月光下，大雄和静香欣赏着亿万年前的星空，看着流星落下，这画面简直不要太美。而小夫在捡柴火时，似乎看到有猴子在看着自己。很快到了第二天，大伙继续冒险，却不料遭到了霸王龙的攻击。好在有哆啦 A 梦这个万宝箱在，他拿出了友情巧克力。这个友情巧克力特别神奇，只要两个生物各自吃下这块巧克力，那么他们就会成为很好的朋友，在一个小时之内可以将对方的能力都复制过来。胖虎成功的用友情巧克力让霸王龙直接变成了二哈，于是大伙就都吃下了友情巧克力，这样一来探险就安全多了。不过很快大雄就遇到了危险，被一只巨大的翼龙攻击。不过大家都飞起来躲过了攻击，只有小啾被吓得腿软在原地。眼看翼龙张开血盆大口向他袭来，危机时刻小啾终于飞了起来。可当他睁开眼时，也被自己的能力吓了一大跳，果然他还是不会飞。眼看他就要坠海，大雄想都不想飞扑过去，结果双双掉进了海里。坠入海后，大雄拼命抓住小啾，随即晕了过去。就在这时，一头巨大的长颈龙将他们拖出了水面，而这只恐龙就是昔日大雄曾经饲养过的。当他们醒来过后，发现居然已经来到了小咪和小啾的家。这座小岛如同世外桃源一般美丽壮观，天空上全都是小啾的同类。原本就很开朗的小咪看到这一幕，立马飞了过去。没一会儿，他就和同类打成了一片，而小啾呢，则像个社恐的孩子，不知所措地看着眼前的这一切。见状，大雄给他精神鼓励：“小啾，他们都是你的同伴。”去吧。听完这话，小啾终于鼓起勇气迈出脚步走向自己的同类，可结果他却被同类无情的攻击，还被撞倒在地。大雄见状瞬间心痛和愤怒涌上心头，他几乎是立刻冲上去护住小啾，这像极了一位母亲看到自己的孩子被人伤害时的本能保护。大雄愤怒地说道：“你们为什么不接受小啾？就因为他不会飞，因为他身体矮小，因为他尾巴短就可以随意伤害他吗？”而大雄这些话其实也是在说他自己。现实生活中的他和小啾一样，同样是个弱者，同样被同学嘲笑欺负。如果弱者就该被欺负的话，那我们就不当弱者。于是大雄便要求小啾一定要学会飞。小啾也非常努力地练习，但是无论他怎么努力还是飞不起来。小啾最终放弃，还伤了大雄的手。这一幕让大雄自己都觉得很可笑，明明自己也是个弱者，又凭什么要求小啾变强呢？遇到问题他还不是轻易就放弃了。这时静香过来告诉他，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有缺点，但同样也有优点，而你的优点就是有一颗为他人着想的心，这比什么都来得重要。大雄听完顿时明白了什么，于是他再次来到了小啾身边。这一次他不再催促小啾练习了，而是默默地陪着他一起练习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灾难性的一幕发生了，无数陨石坠地，地球点亮了天空。接下来陨石的热量会席卷整个地球，到时候这个世界就会毁灭，包括恐龙。
而善良的大熊怎么可能看着这惨烈的一幕发生呢？没错，他要保护这个世界。于是大熊不顾哆啦 A 梦的阻止，执意想用时光机让时间倒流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时空巡警出现了。原来这就是一直在背后监视他们的人，这些人的工作就是保护时空秩序，如果有人试图改变历史的话，他们就会出现阻止。而这一场史前灾难是必然要发生的，如果这场灾难不发生，人类就不会诞生，更不会有现在的他们。所以这伙人要阻止大熊改变历史，但当他们抓住大熊时，却发现大熊等人是历史中多余的一环，他们竟然干涉不了大熊的行为，于是放开了大熊。根据哆啦 A 梦的解释，刚刚男人拿的东西是查询卡，他们不能干涉让卡片发光的对象，否则会改变历史。也就是说，大熊接下来的行为本来就是即将要发生的历史。接下来，大熊等人惊喜地发现，这座岛就是自己搭建的微缩世界。当时大熊在侏罗纪时期掉下的微缩世界，经过一亿多年的发展，竟然变成了一座小岛。如果这样的话，他们就可以启动微缩世界的保护装置，保护这座岛上的恐龙度过危机。岛内的恐龙可以保护，那岛外的恐龙也不能放弃啊。于是静香机智地提出用空间移动蜡笔将岛外的恐龙转移到岛内。计划制定后，双方分头行动。可就在最关键的时候，大熊突然被一只翼龙抓走。小舅为了救回大熊，拼尽全力展翅飞翔，过程磕磕绊绊，不过这一次他终于学会了飞翔。曾经你伴我成长，现在换我来带你飞翔。大熊最担心的孩子终于长大了，而此时热浪也随之袭来。小舅背着大熊在最后一刻将岛外的恐龙全部转移到岛内。看到这里，大伙才明白，原来恐龙并未真的灭绝，而是恐龙展翅高飞，进化成了鸟类，躲过了危机。而大熊呢，最后也收获了更好的自己。在那个清晨，他终于完成了一个漂亮的翻转。此次冒险让大熊再一次认清自己，让自己变得更加的坚强勇敢。没有谁天生就是弱者，而是自己还不够努力罢了。我是黑白，咱们下期见。